段情，等到最后也是等无你回头。你不愿留，不愿等候，阮的心也是为你留。阮的爱藏在心内，你是唯一的将来。只有等待你的了解，谁知影已经是伤害。不应该，不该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，真孤单。阮的心事只有讲予家己听。你放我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。你的名哪会叫袂出声？阮的感情已经为你散。哎哟，真正实在是老歹命哦！就是安尼。阿巧的啊，你嘛唔通安尼，家己一个人伫咧遮拼老命啊！恁囝恁媳妇哦，实在做唔是款的哦，点仔找咧纳凉？就是因为，等你安尼哦，做一世人安尼，迄木槌啊，甲你碗公女啊吼，迄实吼，安尼还搁你劳苦，是足不好的啦。三金婆啊，你唔通误会啦，是我叫老某莫出门啊。少年人莫出门，他们吹学创啥？啊，都我记咧抱孙啦，叫腿较软点仔吹吼，较拼死真囝啦。哎哟，阿巧啊，我就是知影讲吼，你急要抱孙，我安尼专工含三金婆吼去药店请两贴药啊，要互你老公女来食的啦。这两贴药讲足有效呢，袂使食会生了。真是我哦。对对，先食两贴仔看卖咧，要若无效吼，咱再搁找别项的偏方吼。嘿啦。紧离开啊！哎呦，感谢你两个这么关心啦！阮后日啊，若真是甲我生一个孙哦，哎啦，红包啊，我包正大个互恁啦！哎呦，你实在免遐客气，家己啊，就搁讲遐，阮无用啊哈，小姐嘛，行，来回啊，我来下一哈，孙家哈。安尼只些拖动呀啦！阿菜啊，你上个册碗公女啊你？你是安怎要甲斗三工，见落生囝？三金婆啊，你实在有够故意的呢哈！你煞去互袂记的，迄碗公女啊，甲你破地啊，这个冤仇还袂报咧啊！啥？迄臭药毋就是食袂生就对。迄是你讲的哦，我无讲吼。阿瑞啊，药啊，小心紧紧就干。母啊，迄药吼足苦的呢。你按逐工吼叫阿女啊啉到饭菜拢食袂落去，迄到底是啥物药草啊？这当然嘛是好药啊！人家三金婆阿菜吼，为咱阿瑞来买药啊呢。哎呦，这药啊若啉落吼，会较快生囝啦。这我咱林家吼是一个真好福气哦，你知影？唔照做桂林报这个好药啊，伫咱林家吼，安尼子子孙孙代代平安咯。啉落去啊！对，给你看，给你看啊！是啊，等你做这个无良代志是要创啥货啦哈？生囝较要紧啦，给你困啊！哎呦，你创啥货病的啦？你去啦，去困啦，较病呀！少啊，来啦，来啉茶啦。来啉一杯仔茶啦。看你安尼面溜面角啦，心代志咧袂顺是无？阿 Q 啊，恁碗公女啊，有心啊无啊？就是无有心，我毋知去庙拜拜。我讲嘛咧奇怪呢，
都结婚遐济个月啊，敢袂是我公女啊吼，吞母袂生，莫怪你烦恼啦吼。对啦，我顶回吼，含三金盘买一寡药啊，要互恁阿女啊，会生囝迄款的药啊，阿姨敢无食哟？有啊，这个无食的，可惜也无效啊。啥会无效？迄无定是恁阿女啊，头一个有爱心，气死这个老心的哦。若讲阮阿女啊嘛真乖啦，伊袂讲头一个无爱心啦。哎哟，我煞叫袂记的啦。哈，顶回我甲你讲过无？有人吼，甲我报一贴兵哦，一笔一中的啦。用啥物3种药草吼，落去对接吼，连续啉3个月，绝对就有心啦。若无影的心哦，我头条你站做伊啊济啦。三姐无啊，趁即摆有闲吼，咱紧来探听迄药草，行。好啊，我来去啊。三金婆啊，阿菜啊，多谢恁咯。老贵啊，我摕一罐红卵来互厝边头尾吼。当时想叫你摕红卵去互食。这是咱食的礼啊！囡仔满月时吼，生前就爱撒一罐卵吼，分厝边头尾大家食的啊。拜托诶，母啊，你打假呢？手头遮松，像你这种开发，免偌久，咱大家拢爱枵死啊！你是毋通当？当初你有答应过阮老爸，讲甲我带入门了吼，你是要甲我奉陪，敢若做马共款。毋管大细项代志，拢爱经过我的同意啊。当然，拢袂记啊！我哪会敢袂记的啦？我拄则毋是先要来征求你的同意，才敢要摕卵去互食。好啦，敢毋知是有要找借口出去乱说。我甲你讲，我是一个足有效的心肠啦。我当代志都替你想啊，替你设想啊。你若去外口吼，你去破假就是毋通四界乌白讲，讲我这个新妇安怎破坏我的好名声。袂啦袂啦，我哪会去乌白讲？搭亲戚50，厝边头尾嘛知影讲吼，我娶一个好新妇，这个新妇吼足伶俐的，佮足骨力的，你放心啦。哎，你有当时想得足厌气。想当初吼，我若毋是去这天台一支喙骗去吼，我会嫁伊哦。搁阮老爸吼，对你送的骗去唔满意啦。再过来这个唔正样的装卡，安怎讲吼？我嘛是家的千金小姐呢。到尾，你还在那破。我都一口敢插头踩才唔叮当。你若要去送红卵，就紧去紧转来。下记转来煮糜鱼给我食，知无？好啦，我会较早转来啦。经过遮济个月啊，你阿丽的腹肚咱就无讲安怎，还是对伊真差呢。这半年来哦，母嘛做认真的呢。搁三金婆甲阿菜哦，摕来药草哦，阿女也拢嘛有3顿伫咧食。毋知是安怎，拢食到安尼消散落吧？母啊，是毋是食这药草有关系啊？阿 Q 啊，哎呦，安怎？你拣药草哟？菜啊，那济啦。哎呦，透有闲好济啦！拄阮孙今仔日满月吼，我专工摕一个红卵要来互恁食啦！来，恁3个人吼，阿 Q 啊，恁新妇阿蕊啊，有心啊无？阿菜啊，我来食恁的红卵，饭恁的好气，看阮阿蕊啊会较早有心无？无喏，阿 Q 啊，我咧看吼，你应该爱去找迄个庙公吼庆神啊，叫伊起一下档吼，清洗一下心灵，指点一下面路咧，食这药草要较多有效啦。我啥？这话拢你伫咧讲的，下食这药草嘛是你叫阮阿母去挽留阿蕊也食的，哦。你讲啥物若食无效，你的头壳要剁起互人做伊也坐，打阮某啦。到即摆也阁袂有心啦，哈。你的头壳哪阁伫咧？你即摆阁敢讲食这药草无路用，哈？啥物话拢总你伫咧讲的。你意思紧慢来甲你提起来，好累累。你是讲出来啊袂啦？敢咧歹称称呢？我是好心了，真正好心互雷针。我是讲好厝边，大家都爱斗相共。我是讲恁母啊，安尼赶紧要抱孙，我安尼做敢唔对了？阿 Q 啊，你看恁囝恁推囝啦，哎呦，你甲看。对啊，对阿菜啊吼是一碗的好意，你袂用对人无礼数。话拢嘛伊咧讲的。王嫂，食饱未？来还请。要较倒食会落去啦？就互恁这推人就气饱啊！
阿蕊啊，你安尼瘦肥巴安尼，吼，你嘛安尼饭加食一寡，身体顾养对无？后摆吼，有新的心若要生囝，迄生出来囝毋则较好摇饲，你着爱学亲像阮新妇啦，安尼食好肥肥，脚好推推，生出来囝是偌古水咧呢，你知无？安尼吼，有缘再来阮兜坐啦吼。哎呦，向我做袂记诶，阿舅啊，有缘吼来阮兜。看阮孙子，哎呦，你都唔知哦，阮孙安尼哦，生做偌胖皮咧，安尼吼，偌古水咧，哎呦，要是我对人疼，你敢知？有缘来啦吼，会记的哈，生一仔囝吼，互恁大家抱啦，哦，恁大家是安尼足爱抱孙的，你敢知？吼，歹势啦，我今要来分人两啊啦吼，较拼是的哈。食饭啊啦！阿母，食饭啦！阿母，紧食。紧食饭。咸食一顿袂死啦！咱会食把迄碗药头啊，甲啉落去，有听了无？阿母的生活都较紧，嘛袂想紧食。等下，你啉这是要创啥啦？这是啥物件？你这是啥路用啦？我你哪边的？我你哪边的？当然是要叫来做。爱我为你一颗心难了当，为你思。阿母，莫阁生气啊！我知影啦，就用阿菜安尼摕红来分互你了吼，你就开始有出来对。你若知影我的心事，就较拼咧。啊，这款代志要哪拼有路啦？娶新妇袂生，娶要创啥？有够无路用。母啊，人咧讲哦，有囝有囝命，无囝天注定啦。啊，有心无心哦，这嘛袂用怪阿蕊啊。慢慢来啦，母啊，你我拜托，莫安尼遐尔啊急啊。慢慢啊来，敢讲要等啊我倒落棺材来死？我甲你讲哦，阿蕊伊若无接来为咱林家传宗接代，伊就免下去帮咱林家饭碗。庆庆啊，若讲你的法令哦，实在真高明啦。所以哦，我这件代志若无你甲我办哦，实无法度啦。那这个代志是无简单啦，毋过看你这么虔诚着，我若无插，对无？毋过，庆庆啊，来，你一些意思，先起哦。是讲拜托庆庆恁吼，要请一个神明，我伫当时会当抱一个孙啦，哈？对了，拄则这个红包吼是新年要爱，毋是我要爱啦，迄你毋通误会啦，吼，袂啦。小妹，什么来？庆庆啊，当你看吼，我到底着爱安怎做才好？
安尼新娘才会当保庇互阮新妇，较早生囝，互我紧抱孙啦，哈。嘿，啊，毋过新娘嘛有指示咧，你交代你的代志，你毋该做会到。假使你若是做未到吼，不但是你这会受哦，你还会绝囝绝孙。你敢保证你一定做会到？好，我一定做甲到。母啊，敢一定要安尼排哦？是啊，你也归落去，甲后日同款，3包一柜，5包一百。啊，人别人嘛无安尼排。别人是别人啦，咱是咱啦，别人敢要替新囝信？这是新明指示，咱爱安尼做的啦。我才不爱相信呢。新明后咧管咱要生囝唔生囝，迄个庆生啊是拢伫咧黑白讲的啦。母啊，伊是咧骗恁的钱的啦。你就是讲你母遐尔好哄骗是吗？鬼哦！我不爱，我可不爱相信这个。啊，你唔知牛呢，讲袂听。阿舅啊，啊你无退是做啥物见笑代志？啊你就爱叫伊这么遮贵啊？阿仔啊，啊你来上讲，来拜托，这是家庭是家庭哩，你行歹势，来，我陪你拜，来咯。哦，啊，当时啊就是安尼哦。阿舅啊，啊你阁不知影有心安怎？吵啥？啥物体统安尼？行啦！新明，咱开始啊！快快！经过我这边一定话啦，新明，安怎讲啊？马上可能酒啉无够啊！哎呀，新明要哪会啉烧酒啦？我看是咧庆生家己咧见啉的啦。你家己干啦？今仔先啊，这边看详细啦，看安怎啦，新明安怎开心啦？你啊，你啊，好啦。你啊！爱我为你一颗心冷了的，为你。阿 Q 啊，等咱才罕行啦。啊，你新妇收较好啊无？啊知，啊医生都讲有来甲注射，啊我也无入去甲看，我唔知影啦。阿 Q 啊，啊你是安怎？啊哪会目眶红红？无啦，啊都拄才去方便山用着啦。安尼啊。啊，是恁孙是哦？对啦，赶快看嘛咧。我古水的咧。才古水尔，我行的哦。哎呦，好啦，哎呦，你真甲卡手真好哦，哈。有影啦，那你唔甘愿来到讲话啦。阿仔啊，你真好命，有孙通抱啊啦。那像我，唔知要等啊伫当时才会当抱孙呢。哎呀，等哦，啊若搁等落去哦，木腿啊吼，迄头毛都喙伤白啊啦，迄规气哦，讲话一个新妇好啦。哎呦，侥幸失德哦，三金婆啊，你嘛唔通啊呢？人迄我公女啊吼，娶来都无一年咧，啊你要叫人换新妇，哦你心肝是条够歹呢？嘿，我是有着阿 Q 好呢，莫讲我要抱孙啦，人哦，你木腿啊有着宝，啊这个老母才破爱，所以你哦真囝都无。烦死烦死哦！阿姊妹，你茫听我老母甲三婶婆后背来讲。啊是
是啥物人咧黑白黑白讲？啊，本来就是啊，人伫咧讲啊，有人坑人好，哪有你坑人哩？恁两个心肝实在够歹。哎，死囡仔，你咧钓心仔仔啦！哎呦，你呀哈，啊你母啊，你饲恁到遮大汉，爱教嘛你老母，干嘛无你老母啊？阿婶啊，当年阮阿姊结婚的时阵，嘛是几落年无生囝，后来去台南找一个医生看，哎，等来随时就有生仔呢。咱安尼赶紧生一个，就免着遐尔艰苦。我看你安尼哦，我这心肝做唔甘的，你知影吧？我看你这目头安尼定安尼角角哦，我看你嘛艰苦呢。你免怨，你若要怨叹我，你嘛怨叹阿母吼。爱情拢是予人梦啊梦，为何你有爱要怨的人？为你付出换来一张卡，诚心诚意也无彩价。爱情拢是掠人心冤切，为何我有讲不出的话？等你一生，等到心落雪，也是甘愿为你戆戆西。怎样？